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又来做拍摄主题啦。对，今天我们来到了一个湖边，是一个水厂，这附近是一个，对，但是是靠湖的，还挺漂亮的。加拿大冬天太冷了，一般都不想出来拍摄，但是今天我们挑战一下，去拍一个冬天的主题。对，我们又拍一个雪天的跟烟花的。对，因为太冷了，感觉玩一下那个呲花棒会觉得暖和一点。呲花棒？我们那边叫呲花。哦。你叫什么？仙女棒。仙女棒，对。Grace 穿了一套日系的学生装，感觉会很冷，她今天要辛苦了。我是穿得很暖了，我没有关系。我还好，我穿了个大羽绒在外面。辛苦了，那我们开始吧。好冷呀。Grace 已经冷得不行了，在发抖了。你也很冷啊，我看。我还好，你戴个帽子啦。我跑来跑去就还好，戴上我的棉帽。不过这边真的好漂亮哦。还不错。看得让人心情会很好。对的，我们刚刚拍完一些就是视频类的东西，然后我们现在开始拍照了。影片结尾可能有 Grace 出演的小短片，大家记得去看哦。不要看。你穿上。我没有地方放，只能我穿起来。然后我们先准备热身来一段，就 Grace 站在这棵树前面，然后有背光这种感觉。我把相机调得比较紫一点，我这次就想拍一些紫蓝的东西，所以希望成功吧。这样子呢，这样子把这个衣服撩起来，感觉是往前走的感觉。还有你的双马尾，拍个特写。第一个这个树结束了，我们现在打算去这边的栏杆看一下有没有好的角度去拍摄。好湿了，这地面，雪刚化过，前2天下雪了。本来我们预计的是满地都是白雪嘛，结果已经被大家踩得已经坑坑洼洼了。第2个地方拍完，栏杆结束。有阳光鱼，拍。好。有阳光好看的。对，你可以半抓着它，抓开。对。现在阳光出来了，我们准备在这边再多待一会儿。有不？哎呦！厉害的你！对，跑起来！哇，我的鞋子已经全湿了。下个地方我们看中了一个楼梯。然后坡度很大，所以我觉得应该可以有很好的角度去拍摄。
我打算去看一下。一会儿我肯定要给 Grace 的膝盖来个特写，我感觉肯定会红的，她现在太冷了。我们已经到这个楼梯了，很好看吧？这个楼梯很陡的，而且有雪地和干净的楼梯，我觉得很漂亮。我去拍摄啊，给大家看一下。OK， 就这样。手搭出来呢，手这样搭出来，然后还能这样靠着吗 ？OK。你一只脚在这个台阶下面，然后感觉失去平衡的感觉。这样子，我给你来一个往上跑楼梯的感觉，好了。来，上吧。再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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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跑。好了，对你试一下在这边，小心哦。我们这边拍完了，我们准备去下一个地方，然后可以开始点烟花了。我们发现了一个斜面，然后可以看到美丽的湖，还有草地。我觉得这里拍摄会很好看，而且现在是4点钟，还有1个半小时左右太阳下山。我想趁太阳还亮的时候呢，拍一些烟花的照片，这样子我可以用相机把它调暗一点，感觉是在晚上拍的一样。我们打算趁阳光还在的时候再拍一些别的吧，因为拍火花那个烟花的感觉还是不太好，因为烟花本身太小了，不是很大，所以调暗了它也看不见了。我们先拍点别的，等晚一点我们再拍。下个地点。下一个地方，我们打算去离海边近一点的，然后我们用胶片拍吧。今天好好玩的，也不会风不会很大，就挺好的。风要再大的话，感觉还不够大。Grace 要躺在这。我也已经躺在这里了。Grace 要拍个游客照，等一下啊。就这个水塔。这个拍摄都没感觉，莫名其妙的就拍好了。对，朝着水塔，对，这样。拿我的百变小袋。好。好漂亮，应该是别人搞的一个。现在天色已经暗下来了，我们准备再试一次拍烟花，看看能不能好看。我们这次准备把多跟大的一起插在地上，这样可能效果出来会亮一点，试试看吧。你这样拿，倒着。
You too. Catch a cold there, madam. Yeah. Thank you. 站着。我们决定先回家了。太冷了。太冷了。然后刚才拍烟花，因为火机怎么也打不着，然后对，太冷了，手太冷了，风太大，火机可能也快没气了。然后各种的很赶吧。我们打算回家先暖一暖，休息一下。相机也快没电了，我居然这块电池忘记充电了，昨天就带过来。我记得明明充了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们现在在家里的阳台。对，我们回家了。Grace 换了套衣服，我们太冷了，就不想出去了，直接在阳台拍一拍烟花照片吧，看看烟花和相机会有什么样的效果吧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开始吧。好的 ，Let's go。Let's go。完成一组，在家方便多了，又不冷又方便，可以马上跑进去。对呀，好喜欢哦！已经烧掉了4根了，还有几根？对，而且出片率也挺不错的。举高点，举高点，举高点，举高点。抱着你，好危险啊！